头头在这边冒着，头头在这边冒着。哦，别好，哇，一条鳗鱼。好秀！哇！在这里。哦哟，跑进去了。但是这个头不是很大，我给你们拿出来看一下。你看，出不来。哇，怕被夹呀！啊！算了，不带了，这么小。哎，不找了，回去了。